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龙。今天是7月26日，星期二，一起来看看今天都有哪些汽车资讯吧。日前，由海外媒体曝光了一组宝马新款 M4 的谍照。从谍照来看，新车前脸针对保险杠进行了小幅升级，同时前大灯组也换装了全 LED 光源。而在车尾部分，比较特别的是，新车采用了与现款 M4 GTS 相同的 OLED 光源。在动力方面，新车将继续搭载3.0升六缸双涡轮增压发动机，最大输出功率为431马力。传动系统匹配的将是七速双离合变速箱。近日，有国内媒体曝光了一组一汽奔腾 X40 车型的谍照。新车前脸采用了开眼角式大灯，并与六边形进气格栅相连接。车尾造型圆润，后保险杠两侧配备了竖直排列的后雾灯。新车在内饰设计上整体比较方正，中控台顶部配有一块独立的大尺寸液晶显示屏。据悉，该车定位于一款小型 SUV， 最快会在今年年底正式发布。据外媒消息，奥迪计划在2020年推出三款纯电动汽车，并且计划到2025年实现纯电动汽车产量占据总产量的 25% 到 35% 目标。此外，新计划还包括研发自动驾驶技术与数字化服务技术，并且奥迪还专门成立了一个名叫 SDS 的子公司来重点研发自动驾驶汽车。看来到2020年又会掀起一场关于纯电动汽车的激烈竞争了。日前，有网友爆出了一张一汽丰田新款 RAV4 的相关配置资料，其中我们看到了新款 RAV4 车型中文命名为 RAV4 荣放。据悉，新车将于7月28日上市，上市后推出两种动力，共计七款细分车型。目前 2.0 升两驱风尚版和 2.5 升四驱精英版已经开始接受预定，售价与老款相同，分别为19.98万元和23.98万元。从奥迪官方获悉，新款奥迪 S3 三厢版车型在国内正式上市。作为中期改款车型，新车将标配全新造型的全 LED 大灯组，使其看起来更具科技感。此外，新车还重新设计了保险杠造型以及前进气格栅。动力方面，搭载第三代 EA888 2.0 TFSI 发动机，最大输出功率依旧为286马力。该车上市仅推出一款车型，售价与老款保持一致，定在39.98万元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汽车微报的全部内容了。喜欢的小伙伴别忘了点击订阅关注我们，当然你还可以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 Vager 获取更多的内容。汽车资讯媒介播报，我们明天再见喽。